好啊。三、二、一，再来一张。好。好嘞，你看看。我开动了。哦，等等。怎么了？要我帮忙吗？不用，你帮我多吃点就行了。我早就想这样了。还挺有情调的。我先下去一下啊。你干嘛去？你都说了放纵嘛，那就放纵到底。好了。哎，过来。哎呀，过来擦擦。你都湿了。没事，咱们这样是不是太疯狂了？太疯了。嗯。喂。哎哎。吃吧。嗯。吉他，你会弹吉他？会啊，一点点吧。这么好的氛围，送你一首歌。格拉德威尔，干杯！为了格拉德威尔，干杯！嗯。其实我觉得咱们俩有的地方还挺像的。哪像啊？吃泡面。当然不是啦，你肯定不是因为这座城市的泡面好吃才留下的。一样的是，我们都有不能割舍的梦想。所以，不管我失眠到多晚，我第二天都会按时起床。叫醒你的。不是闹钟，是梦想。也有可能是你家的吸尘器。喂。嗯。下雨了。嗯。我还没睡凉好了。把这跳着护住。过开过开。拿我衣服。哎呦，好不容易放纵一回。我先下雨去啊。你干嘛去？你都说了放纵嘛，那就放纵到底。啊，你怎么快点回来？来了，这是什么？防水布啊！快帮忙！好了吗？好了。哎，过来！哎呀，过来擦擦，你都湿了。没事。咱们这样是不是太疯狂了？太疯了。楚信，嗯，你喜欢上他了吧？啊，我是说，你喜欢上那个叫丁小柔的女孩了吧？哪有，我只是，其实我应该感谢他，谢谢他让我第一次见到你为了一个女孩完全失去理智的样子。哎哎，吃吧。嗯。雨好像小一点了。是啊，应该是阵雨吧。如果是白天的话，说不定还会出彩虹呢。会啊，一点点吧。这么好的氛围，送你一首歌。Why do birds settle
time, you are near, just like